接下来为您讲解的这盘对局呢，依然是中韩之间非常顶尖的一盘较量，就是中国的陈耀烨九段对阵韩国的朴廷桓九段。对，好，我们来看这盘棋。这盘棋呢是比较乱的，是、这个陈耀烨白棋，朴廷桓黑棋。我们来看这个棋啊。对，布局。拖。这是常见的形状。是。对。对。挂了，白棋小飞，然后走成这样。最近一个时期，这种结构比较多，黑棋啊，没错，比这个多一点。对，最近这个多，好坏啊，有点关键是后面的这个形状的控制怎么样能够，选择这个挂角，小尖，分头是吧？对，下的很普通。普通，常见的这个以前也有人下过，挂角，拆，对。尖的，然后跳住，挺好。普普通通的一个下法，这个，黑棋跳高的，跟那个呼应，能够以后形成个攻势啊。那接下来白棋要怎么选择呢？这个局面？这个，很多人也有这个，但是怕飞攻过来，所以白棋先飞了。飞这个，对。那么这招棋可以吧？也有会选这个，是吧？但是他这个棋，如果你往这一带走，他会点三三，有点不舒服，是不是？对。所以看起来就是黑棋跳高了以后，下一步这攻过来很厉害。对，这招棋先防一下好。对。你拆了我点。否则我这招是个好点。是，这个棋呢，他就直接来了。靠，他的意思就是，你如果退一个呢，我再走那个，干脆如果退一个的话，我便宜了之后呢，甚至可以考虑这样，搬粘掉。这个、点的话就挡这个打吃这样。干脆后上让你后了，那我便宜了，是吧？靠到一下。但是呢，这个棋它是扳的，断，那就形成作战。黑棋断，就作战了。打吃，长一个是必然啊。白棋粘，对，黑棋管。如果你长这个，它可能会吃这个；你打吃呢，这个棋它会走这个，没有这个跑，是吧？你提一个，那白棋黑棋再从这边，这个黑棋愿意，你再多了一个这个，多了一个提。而且现在暂时还不用提掉啊。哦，暂时还没有赢。哦，我看看，没有的话，我得过去一路了吧？对，过去一路我就得提了。哦，对，那就过去一路。就是这样。是。可能是就这样的下法。这个是黑棋预想图。那么这个棋呢，它实战是这个。它粘上。粘，这个棋有个断啊，粘上。走这个，然后断一个，先断它一下。对，断一个这个棋啊，是个常见形。走这个的话，如果这是黑棋，如果白棋再继续走的话，它能够给正好这两个都能给他，这是一个经典的一个手法。然后拐住，对，一打，他这可打这个，可粘这个都行。对。反正白棋是跑不掉了，跑不掉了，粘上它再夹住。这个棋如果白棋继续走的话，是亏的。不能再走了。黑棋有这个把它能够收住。暂时不能再执迷不悟，再还在这里面。但是呢，这个棋啊，黑棋是吃掉白棋了，但是呢，它有点利用，有利用。这个还没有走这个啊，它是走什么啊？它先刺了一下，不过这个刺。显得一般下不出手，对。他刺完之后，他主要是想啊，想闷吃。他拐了一下。对，这拐了一个，对，拐了，这个是他的交换。你如果你长，假如说黑棋再长，对，长啊。白棋这个压是先手，是吧？对，绝对先手。这个，可能是这样啊，我再。
这个就干脆就打这个，打这个，哎，你只有这个，嗯，好像没有别的办法，还有这个，然后再打这个，先打这个，这个也可以，这个也可以。哦，先打这个比较厉害，也可以，可以试试。他只能提，不能被粘上吧？啊，他如果长的话，被粘上这个跟这个，哎，这个各得这不得，你得个提。嗯，再来一下，只有粘。嗯嗯，夹住，我长压一个，长对。夹死了，跑不掉了。嗯，好像哪个都行吧。搬住就行了。搬住，反正是跑不掉了。搬住你就没辙吧？对，已经跑不掉了。对，他就给你这个尖呢就起作用了。他是怕什么呢？再如果这都走干净了，你再当我长在这儿的时候。这样再走的话，他有可能这个回头了，出来啊，那面随你冲断，有可能是这样，所以先损一个，一般是不肯损。这个损的很大。对，他是给你装了一个这个刀，这个呢你就加死，你这面怎么着再往前走都不行了，是吧？怎么打吃都不行，是冲不出去，随便怎么走啊，打完了就长。对对对对，打完长，它粘上也行，这个棋也没有用了，这个打吃也没有用。对对对对，这个都没用了。这面的时候，这三棋这面你又抓不住了。对，你连照都抓不住它。你照就算照这个棋不对了，是吧？是。这个棋呢，就是他给他一个设计，所以他是先刺一个之后再打。那么黑棋也不长了，如果长必然是会形成一个现在这个图，对，必然的是吧？对，这就是他给他设计的一个图。总是这样，那怎么办？黑棋暂时先不走，转头了，拆在这儿，拆这儿，反正你这个刺损了，我这个也不长了，干脆给你了。现在呢，白棋跳下去，那个他怕点三三，嗯，那个跳一个够稳当的，夹住它，夹住，在那边厚了，对对对对对对对，哦，这个，哦，这个，反正他也这面都大家都静着不走，嗯，这面都不走，都看着，这个棋呢，说实话是有点意思，大家都不走。啊，走这个。那走在这儿，这底下这个子就算是弃了吗？刘老师他。不是，这个走完了之后呢，他再动呢，可能多一颗子啊，这面动起来就好一点。嗯。而现在也没有什么特别大的棋，就是说啊，你动的话，如果贸然行动啊，反而不好。嗯。他有一个有长的话，有种种的利用。有种种利用，你还不知道怎么动呢，你走哪？你走这个，它有可能扳断。对。走这个的话太难受，这个太难受。对。嗯。而且这里，如果说黑棋有些子，可能就长出来了。那是啊。对。这又长出来，而且它的利用很多啊，它这个很多，它哪怕飞这个，嗯，你走什么？你压的话，它真的长出来了。那我只压到一下，好像不解决问题，还是被长出来了。哎，对，这个是，你压这个，它有真长出来。对，这还是不行。刚才，是不是啊？嗯。还真的就这颗子起作用了，所以这个不要去马上动，它干脆就补一个。先补掉。补在这儿。自补一下。这是也是一招啊，一招。然后黑棋过来打这个，提掉了。黑棋也挺狠的，这个意思就是说，这个子就算是把它吃了。不是，他这个白棋啊，看着是觉得被你吃掉，他是后中先，怎么讲？看着是后，哎，这个棋也不长也不行啊，他被他搬一个先手啊。嗯。这个有一打提的时候摁不住。你多了一个子反而摁不住。摁不住，那这个棋走成这样。他走成这样，你这儿有利用呢哈，他是这个时候拖三三，你难过，有些不舒服，这中间有利用，
这个有利用，反而被他长了之后，对，反而是好神奇了。这个他有点难过，不知道走什么。他是搬的，对不对？嗯。这个地方有种种利用，比如说打吃，是吧？哎，踢掉，走这个，然后还有这种吃，翻吃完了之后什么断了之类的，但现在断可能不成立，嗯，可能不成立。哎，首先这个你就不见得成立，对不对？嗯，现在白棋不行。哎，现在不行。嗯，怎么走？准利用，但是呢，他那个先都是，他先不卖这个黑棋啊，就白棋啊，先不卖这个，去挤一个，让你有点难过。让你难过，因为我这边还有利用，还舍不得，那么给你气掉。所以他这个棋下的，这个陈阳下的，他黑棋有点不舒服。这个棋怎么补？只有这个了吧？大概是这样，是吧？这个补的最坚实。没有办法，这个只有这样。嗯。再靠一个，下得很好。这个地方反正是这个地方，你要吃我，我给你折腾出点棋，哎。挺好，对，对对对对对，虎一个，对，然后再来搬一个，嗯、是不是啊？眼形都快出来了，这个就让你这个先损完之后，我再来折腾你，这个是比较狠。其实这种下法是最狠的，我要再先定完形，最先不出手，是，哎，等到你都上面补来，我再动手。哎、对，要补小我就认了。嗯，是。下成这样之后，这个白棋的形状很有弹性。你要退的话，被他一立，你看这个形状，白棋很好，哎，活了。所以他要打吃这个。先打上去，破了他的眼，但是白棋上面就打了、啊。上面打一个也有点不舒服，哎，这个还不好吃的，你说啊？嗯，真不好吃。他提掉。对。哎，这样他也提掉，粘上。他不粘的话，如果来吃啊。还吃不掉它，吃这个你看它这个这里有一个东西是吧？对，这里有个东西还不好吃，是不是啊、嗯、你走这个它就粘上，你进来它那儿出来是吧，拐打冲出去了，对，它也死不掉，这个不好吃，所以呢这个棋也只能粘上。那这个棋就是吃的效率不高，白棋折腾的搞的效率很高，是不是？他走这个吧，跑出去了。嗯，长，然后嗯，对，这个还真的是被他搞得有点，你这个风也不见得行啊，跳风他就粘上，是不是就行了？哎，粘上已经活了，活了吗？有个打，有个打先手、嗯、啊，打先手肯定活了，对，吃不掉了，已经不好吃。这个局部的话，他如果拱在这儿、嗯，他就冲他一下，粘上也活了。对，这个棋，他、哦、就这本身就打了扳也活了，反正这就说到处都是。这个有个打劫活，他也受不了。嗯，他而且吃起来有点累，嗯，他很累，不好吃，哎，他是这个打他也受不了，他干脆提了，是这样走的哈。嗯，他会出来，再来一下，他粘上，是这样下的，对吧？对。哎，然后如果搬他就跳，那么走这个他就尖。这个一块把他从这个呢掏出来，是白棋成功了。嗯。是不是啊？这掏得很舒服。他成功了，哎，让你来吃，这个是陈瑶瑶。走得比较舒坦，这个对方啊拿他没招，对，没招，治的还挺顺利。鹧鸪，其实像这个掏的，对方他将要成功的时候掏他一下，嗯，给他一个是他最难受的，给他一个致命的破空啊、最难受的。下面就是怎么攻白棋，因为他这个头出来了之后啊。还不好攻，又走这个，他就往前走，应该没有什么的。是，他不是这样的，他是这样镇的，镇住他，镇住他是靠一个，对，是吧？嗯，他外靠，哦，都不走啊？嗯，他不知道应该怎么走，所以先不走了。搬是肯定不好，他会搬这个可能，搬这个他会长一个，
可能会长吧。嗯，啊，这样哈。嗯。这个棋不知道了。要是扳断它不好的话，好像接下来扳断不会好棋。对，也没有什么好的攻击方法。不，他这走着走这一块要小心。是啊，自己这块棋没有活呢。对，这个也要小心。你大概最狠的可能是这个，我估计，他顶这个。他顶。对，最狠大概是这样。你大概长这个，他走这个，这块棋要小心。嗯。你断的话，他就跳出来。对。哎，这个棋，也攻不着。嗯。哎，他走这个啊，是这样。上扳，对，哎，下扳狠，下扳是比较狠。大吃。哇，那就形成了一个，本来是攻白棋的，现在成了一个。倒过来了。啊。转换，这个是没想着的。嗯。啊。黑棋断。这个棋怎么会走成这样？啊，完全是出乎意料了啊。形成一个巨大的转换，巨大转换。这个棋本来攻白棋的，它转出来之后，最后让白棋吃掉。哎，这个棋怎么走成这样？这样的话，应该说是白棋可以。绕了一圈，吃到了，它吃到的连木了。对、啊。那关键这个吃到是合适了，嗯，但是关键那个角。这个角是怎么？哎，角是个死活。如果黑棋能吃着白棋，吃着了，我觉得还行。那把那角又给吞了，进吃。这个就让了一些。如果那个角没吃着的话，这个死掉不便宜。嗯，这是第一感啊，觉得这个你怎么连木被这个吃掉了？这地方的白棋这个团，有先手位，这要尝出来。如果这个团是先手，就不太容易吃进吃。太复杂了，那个角很复杂。对，嗯，如果脚太复杂，这个棋呢，如果立呢，我估计它这个就不容易吃到。嗯，这二是要点，不容易吃到吧？那个眼位比较多。是的。怎么办？好，我们看实战。对这个形状呢，这过去做死活，我记得是哎，记得这个形状是点二二，这个太复杂了，这个。这个我实战我算不清楚，这个棋应该说像那个比那个大雪崩还不差、嗯、这个里面的死活变化太多了，嗯，我不知道是不是正解，嗯，对对，这样团住是吧，是这样下的吧，嗯，团住不是这有个叫吃，对吧，是的，哎，有个叫吃，但黑棋是不是不能硬啊，为什么硬的话，他一挡是不是就活了吗？这样，活吗？这样，活吗？不知道。这个是，我看啊，这个棋是怎么？跳一个，是不是感觉跳一个好一点？嗯，跳一个，跳一个。那么，哎呀，这个棋活吗？不知道，真的不知道活不活。有点晕，这里有点晕。这个棋我大概是这，我如果提这个呢，这有点晕，说实话。搬呢？你不能立把力被我搬住，对吧？再打一个呢？哇，这也太晕了。怎么觉得像打劫似的？越来越晕。晕哈。嗯。嗯。接上成打劫了呢？这样。接上我就挡这个，挡一个，不我就爬一个，你也没，就挡这个吧，挡这个。爬一个，我爬这儿，双活了。对，挡这个。您先挡一个，等我接上您就爬。哎，对，你扑进来，成为一个打劫。这是一个景气劫。哎，对，打劫。嗯。挺复杂，太复杂。是。这个要摆呀、啊，咱们这个时间就。且摆不完。摆不完。咱们看实战吧，还是、嗯、好不好？他们两个对局者应该算了很长时间，那肯定是算得更清楚的。他们的一开始正解，应该相信他啊。嗯。团这个。黑棋下的是，他先走这儿。我断一个，是。这先损了两下。哦，紧气呢，他要啊，因为走这个，他害怕他给他一下，嗯，那干脆就定型成如此。
然后白棋搬，搬一个，挡住，对对对，胡，对，哦呀，飞，这个棋，挡住，冲，接上，冲，想好棋吗？这个棋，哎呦，这个棋复杂了，这个复杂了。正好差这一口气、哎、看起来好像是这个往这儿走是真的是没想着嗯这个棋这个他想走我跟他说想走一个叫梅花六可能是哦想走梅花六梅花六嗯实战的时候很少见确实如果你走这个我想他可能会这个还住这就变成了一个梅花六白棋怎么走？不走的话，他就一个一个紧气。这白棋不是已经死？哦、已经死了。对呀、啊，已经死了呀。不走他就紧气。你要走的话，走这个呢不是双活。他进死。这是梅花六。对。梅花六，他最后他就不走，已经死了。对。走这个他也就永远不走，你是个多豹子。嗯。所以呢，这个记住，就这个两个不能交换，一交换就死。那你只有噎进去。噎进去的话，这一粘呢是板儿栓子，它不会皮，那么形成了一个紧气。嗯，你紧气，它紧气，团住，它紧气，它再紧气。它是希望走成这样。掩杀。对，希望掩杀。嗯。这个是他做的一个图。这个黑棋就是这给白棋设的局。你不能走这个，你只能噎紧，噎紧走这个，我快一气。那么白棋怎么解这个局呢？啊，搬一个，好，长一个。这首先是放一气，这个搬是损的，本来上边有那个啥，他不得已打吃，把这个走了。假如没有搬，这个棋一立呢，这个棋还是死棋。进死居然是一个，因为你不能走这个，它团是板六，你只有这个一提，你紧气，它就，对，是不是啊？嗯。现在因为你有了这个送一个，成了一个打劫了，是不是走成这样？是现在走这个，它就提掉它，它就紧气就是了。然后白棋拐，白棋拐，它再紧气，好，它紧这一气，一样的。紧两边都一样，对，两边紧一样。他拐的时候，人家收气完了，白棋必须要扑进去，不扑进去，局部一会儿就死了。不接着进去，就走这个就死了。对，一个连环劫，你只有扑进去，他一提，对不对？嗯。你再紧气，再紧这个气，他提这个，你提这个，他提这个，就连环劫，是就死掉了。所以呢，这个棋它实战啊，是他先团的这个，先团这个，他紧气，他扑进去，是吧？是。只有他提这个，扑进去，对，他提。啊，这个太复杂了，他们走这个超复杂的一个局部，这就成了一个打劫。嗯。紧气劫，打劫，打劫活。黑棋找什么劫？在这儿找劫。找劫，对。没有找别的劫，别的劫也没啥劫。把那个吃了，也没有太大劫啊。嗯，白棋全盘还是比较厚。对对对。不太容易找他的劫材。他是。如果这个怎么样了，刘老师爬过？那他肯定是不是太小了？吃那个有可能。啊、哦。不要了，把这个先吃了，它变成厚的了啊。他不会要了吧？这个不会要。对。这要要，我估计他会走这个劫。嗯。那个可能大，但是他要走别的话，这是损劫，他又不肯。对，这个损劫他也不能下不出手。嗯，敢不敢下这个？下这个他劫财，白棋有没有？这有白棋还有劫，这有劫啊、哦，本身有个劫，所以下不出手，所以这个失中，他把那个吃了。嗯，然后黑棋是搬这个、那就形成这个变化啊，打入。嗯，刚才这个词在这儿，我们这走的怎么刚才摆成这个了啊？在这儿打入啊！刚才这个多刺了一个，他要多拆一路，嗯啊，这个还是有关系，嗯，是。现在黑棋打吃，这个当初这个黑棋搬不着啊，能搬着当然最好，
啊，现在已经因为它厚了扳不着了，这个他白棋够狠的，又点进去，又点进来，他觉得我虽然刺到一下，但是脚依然是可以点的，这个点挺大的，他走这个是吧？打入完了就直接点入了，对，然后又小飞，小飞对，好棋，他靠这个，这是好棋，如果单走这个，他会走这个，这已经过了，这个、脚上没活，我走这个。走这个好，你如果立的话，他就往回来一个，往回在这儿，你下一步棋比较麻烦，你走这个的话被多打一个，这两个交换呢白棋便宜了，对啊，你走别的呢这都不是不对，这不对啊，这个形状不对是吧，人家甚至都可以跟着走，你这里面杀他就有问题，所以先尖的话使得没有办法走，只能转换，大概形成这样的局面，这就是后来的结果。那白棋还挺满意的在这儿，那黑棋也没有办法了，是黑棋没有办法，先手把这个，那先手还是比较舒服，这个白棋还是算不错，挺得了，因为那个是眼位挺好，对呀、是吧，这活得很清楚了，你留长我就再唬一下，是是是，这个所以说这个棋是不是有检讨的地方黑棋是吧，哎，人打入的时候是不是还是应该在这儿先走一下呢，是，对，想有这个想法，还是很想在这儿动动手啊，或者怎么样啊，或者肩住啊，还是怎么着靠啊，有那个想法，现在跟他先着我白棋来说不差，现在他腾那个先手很重要，因为那个太大了，这个被黑棋太大，又回手被他抢回去，如果你想这招棋太大了，全盘没有比这更大的，因为没有大的棋了，黑棋但是就是脱不了手，对，这边也是无奈脱不了手，哎，他没有想个办法怎么样个化解脱手，没有办法让黑棋抢这个，太大了，这个实在太大了，对，黑棋提掉，这个白棋合适，这白棋算便宜了，便宜，而且把这个脚控守的还挺尖，哎，这个白棋便宜，我觉得这个还收着了这个官子，这下子很舒服。我甚至觉得这个棋，这个棋白棋你看都没有什么，都走着了，甚至我都觉得应该跳在这儿，打这个应该跳在这儿，或者有别的办法，他这个棋反正没走着啊，这被他这一走这个还得提在这儿，下的是不是太松了，觉得有这种嫌疑，有这种嫌疑，对，他比如说不提的话是不是可以考虑先虎一下，先虎等他挡住我反正是不提了啊，也有可能，清楚他这个提掉你说的这个甚至是真是比他那个好，比如说怎么能让他先手打我着，我就加一下怎么也不肯下手，就走一个，对，你走什么有点难过，如果打劫是不是这儿有线，不打劫他打吃就粘上，就粘上就可以，比那个实战好，明显，他这里面难受了，不知道走什么走这个的话，我就跟着走这个也没关系。里面要补，不补这看这一立，扑了打吃都本身就随时扑了打吃就是一个眼，你补一个的话，我已经便宜了。对吧？他不补也不行，不补被一立已经要死了。对，已经便宜了。剩下的我这招棋要不要走，我还考虑随意了，看我是不是。高兴了，看看全局，比他实战强，应该比他实战强。这个加一个，就搬了加一个，就比他实战强。立一个也不像话吧？立一个，就这个他就受不了，看见吗？就这一下他就受不了，我就单走好了，你就受不了。是不是？就还是实战走这个就挺好，是吧？这个就挺好，这样的话攻白棋好，他这个实战这个不对。太自信了，这个不好，实战这个白棋这个挺好，被人家拖到哪去了，这个陈耀烨得分了，他还走这个是吧，他还跟着长，那搬粘，赶快搬粘，是这样吧，对，那很舒坦，这个
这个很好，这个很好。黑棋之前在哪儿交换了一下？对，他是走了一个便宜了，这个搬了一下，在这儿。哦，跟他这个交换，交换一下，这个就那么走了之后，赶快立一个吧，立一个。对，这个棋搬了加一个，那有问题。这个棋白棋，你想，这个劫黑棋没得了什么？白棋空啊，和那个五六角损的有限，他能够真是万幸，能走成这样啊！你看里面还有13目棋，对啊，太大了，简直。本来那个角，这种手角也就个我们算15目，怎么才13目？而且那个劫那么大的劫走了，没走着什么东西。走完了，白棋先把这个打掉了，等于说，等于这个。这黑棋无形中白棋把这个那么一个大劫给化解了，这个棋应该说是。白棋可以，黑棋好像没走出狠招。对，你的劫那么一个大劫，你没有特别的。你这边这两个走完了，接下去没把他这两脚上这两个。你的威力没有，好像没有，没觉得你哪有个厉害，有个威力没有出来。哎，这可以，这个只走成这样，白棋合适。对，白棋比较好。对，现在全局在哪里？啊，只有这个大，但没有什么了不起。那个二路这个没有什么大棋了，走官子呗，尖一个，要挖断是吧？那白棋是不是往中央？哎，那个也不小，钻钻空也很好啊。跳在这儿。哎，对，棋逢小树走小尖，这挺好。本身我这一阵也不小是吧？我这小尖挺好。挖针。哦，挖粘，挖粘，追究你不应的责任，那就粘上吧，粘上，对，这挺好的，那也没什么用、啊、不，这个他破他的空呗，啊，他这个先手了吧，对，是吧，走掉了，这个先走掉，再挡住，无所谓，这个其实我觉得破这个空，这铁头在这个破空，那这个也不小，搬粘先手是吧？靠，他要不要尝一尝？没走，他搬底下了，搬底啊，干脆把定型。定型就完了。黑棋急打。哦，他是这样。定型了之后啊，这个团掉。他把这个团掉。啊，这个就是说，黑棋觉得我应该先打掉再定型这样。对。哎，这他说这个给忘了，忘了打了。这个时候打的时候出变化了啊。他这下没打。这也没打。先急打这个黑棋。打掉好吧？对，好像是打掉好一点。也不见得，也很难说啊。打掉了，至少那个长是先手。哎，对。现在打着了，被人家搬起来。居然敢搬了，这是陈耀烨。踢掉。居然是这个官子比这个大一点儿，够狠的。飞。够狠的。他现在是说我，捞木道。对，这进入到后半盘了吗？对啊，因为你这个打它会能长一个，是吧？你这个冲不断，所以只能是这样打完走这个。你这个还没活，这个普通是长一个，断一个。黑棋不肯，觉得这儿被你捞过来不便宜。那么虎在这儿是吧？对，他是不是还虎进来？对，他虎进去了。凶，这个陈耀烨下的太狠了。他这么说，你黑棋还没活呢，我把你的空不但破了，还要追杀你，反正让你来吃我。我这个王林，你那个这个中间地带，大家都是，那面白棋也厚，你也吃不着我。走这儿。对他自身还没活呢，黑棋。挤一个要眼位啊，还是粘的这个？看你是粘还是走这个？啊，虎，他团一个，对，够狠，把这路给断了。本来他有个扳过，现在他这个断着没活，他是不是要？甚至感觉他要吃他的吧？是不是走哪样？虎一个，虎一个啊，要别断。白棋补一个吧。黑棋跳。如果补一个，他飞这个。他飞过来。那是还没连上啊，还没连上。哦，这个凶啊，这个凶，他这个很凶，大概是这样。哇，他这搬了，甚至冲断我是吧？对啊，而且冲断是已经断开了，把这个先并掉吧，省得待会有变化。对，我哪怕我看他就回去回家，你也不便宜。
哪怕如此，这个还是先手，他干脆就这样。好，看他这个断了，凶了，黑棋先断开了。东西先让大家知道，他自身本身黑棋就没活，没活呢还。现在本身呢，就说你做眼的话还是个打劫眼，已经不活了，做眼已经很痛苦了。现在呢，白棋只要活了，就已经便宜了。这个地方突然间，首先我觉得那个就黑棋就软弱，没攻着东西。这个又被赤小也很机灵，走什么？他只要自身。坐眼这个比较凶，下的凶啊，下的对方我看有点难过，他走这个，对，弧顶一个，如果长的话做做眼是不是可以啊，做个眼啊，他气一长出来，这个黑棋还能跟他杀气五六七，不是他可能走这个，这个地方这个地方你还没连回来，气还是挺长的，不是这个地方你本身没连上还没连上，对，哎，你这个，所以呢，你要冲断我本身眼位也不差，嗯，你冲断我就算打了团呢，俗打也活了，嗯，所以你让他忙着自身活，所以长他可能就跳一个，跳到头前面去，他是走的这个，搬，白棋断了，就觉得黑棋怎么看都是比较凶险的样子，因为那块棋。白棋随时把气长的够长了，他就搬了杀你。如果说觉得气，想跟他杀气不够的话，他就考虑做眼的问题。然后中黑棋中间太薄，嗯，这地方刚才是刘老师说他没连上，没连上。然后中间这个子呢，他借用又很多，他可以做活，也可以跟你杀气。这黑棋累，黑棋要累了，这个黑棋累，嗯，那个黑棋有点麻烦，黑棋粘上，粘上，这个要求。硬吃，黑棋长这个。哦，如果这个是不是还有这个的问题？对啊，有这个问题是吧？嗯。就给他，哎，黑棋气已经不够了吧。不，这个小心，他吃完团这个。团这个冲出来了。哦，征子还有个征子，征掉了。啊，征子有个问题啊。对对，所以您如果打外面，我就把这个收住就行了。有点累，这个黑棋有点累，有点累，它是长的这个，对，防这个。但长这个现在白棋不能这样靠吗？他会这个，靠那个啊。哦。假如搬，假如搬这个，你是不是长这个啊？那我就长吧。是吧？大概是这样吧。那我就走那。一二三四五六，还差一口气啊！哎，黑棋气挺紧的，看起来应该是。现在黑棋是五口气。嗯。白棋呢？白棋好像远远不止五口气。怎么着杀气这可应该是。那这样是肯定是黑的。不行啊，对啊，对吧，对啊，但是他得有点别的招才行，我看看别的招，有什么招，必须得有招才行，否则他这个就是就死掉了，哎，他可能搬这个，也许搬这个难搬，哎，那我就尝这个是吧，这样试试，断掉的话他是多出两期，尝了两期了，嗯，这个棋就那我还是走这儿，那我这个就错了，差一口气，哎，对对，差一口气，弯一个，对对对，这个再挤一个行吗？挤断了是吧？哎，看看这个行不行？啊，白棋，一二三四，白棋差一口气，白差一口气啊？嗯，你如果粘外面差一口气，对吧？对，我粘这个的话是差一口气，嗯，对吧？大家吃完了靠住就行了。四气对三气。假如说我粘这个的话，断一个，对，黑棋断，嗯，猴这个它贴住，贴，嗯，也是差一气，也不止差一气，差两气，对，打吃粘上，这个看来有这个气，啊，看来是要被挤断的，哎，对，有个扳，那么怎么办？这个棋，黑棋，这个靠不行，那么白棋走什么？
白棋看来不能往这儿走，硬来，他应该是虎的吧？对，虎了一个，虎一个，他先放弃，要求先出去啊。对，放弃。对，随时还有这个招数，而且如果气特别长，这一尖也要出事儿，是吧？他团打了一下，团打粘上，先把他眼吃掉，这要补了，这紧这个气就得补了，并回来，并把这个连回来，这个毛病没有办法。下面就是说，白棋只要一门，只要这块棋活了，这个棋啊就便宜了，这块棋就得去忙着做活，空破了不说，而且忙着做活很麻烦，嗯。白棋就是要把自己这块棋安全做活。这个棋硬来可能有点问题了吧？哎，你这个棋搬的话，你冲什么搬它就粘上吧。粘上。哎哦，粘上我就粘上吗？粘上这个啊。那他就是不是可以杀气了？杀气，白棋气真够长的，这样。而且这个气，这要怎么收气、啊？我怎么觉得这也活了？这本身就活的，这本身就就正常来先手，对不对？对。啊，长不先手，长顶过来有个吃哦，没也先手，没用啊，有先手就先手、嗯，这个也先手，冲走一段一打吃，还有个回吃。这个长头先手，嗯，来活了，这个活了。这个首先这一打吃也，你得忙着走这个，那我这一家也，你也盯不住吧？那这个一点也可以了，就这个长掉。哎呀，这个接上，对，这个回家了也就，啊、哦，这也回家了，断没有了，粘住了都。你走这个，我这一粘一走一冲、哦，你都入不进来了，是吧？本身就是回家的，这个棋没法吃。没法吃，吃不了，这一啊，就是说你硬来是肯定不行啊。嗯、还有没有别招？黑棋是吧？硬来也都不成，这都不成，这都不成，嗯、越来越不对了。冲完了自己死了。自己死了，哎，他回家的路太多了。嗯、哎，靠一个就是这回家就行了。嗯。这眼位也多，这靠一个本身打吃，自个儿一沾那一靠，先手一个眼之后，这儿还有眼。那么他走什么？他走这个好像，靠一个借力，对，他是小尖，小尖往回家走。你如果走这个的话，他下巴比较多。他是不是可以？那也有可能，对。走这儿。对。然后我们下的简明一点，啊，对，这个也可以。他吃回去，我搬一个半，对对对，这就完了啊，这就结束了。嗯。那么我们再看别的，这个已经不行了。我觉得对黑棋已经不太行了嘛、嗯、这个棋形势不太好了，嗯，再就顽强了，他搬一个，嗯，然后白棋虎，对，他眼位多、嗯、他忙着做活了，赶紧哎呀太痛苦了被大家都连着走这个太痛苦了，这个白棋还把这两个连回来，嗯，不好办，嗯，连回来这个地方有点味道，嗯，哎，他也是加强一下自己，就是说眼位、啊、省得哎，省得待会出问题，补上活就让你活了。他拐了一个，拐一个呢，就是说你来挤我的话，这儿有个打劫，嗯、你也不肯这个，嗯，哎，基本上这样就活了，等于补活了。对，白棋的自身有没有活棋啊？有没有问题？哦，他现在没事，这儿还多一个眼，多一个眼，现在死活不怕。尝一个粘上，哎，再走什么棋呢？哎，他是棋在这里，哦，还要挟黑棋的眼位。我想这样啊，他如果这个，嗯，如果这样，是不是还想便宜这个？还什么意思啊？不明白。啊，不明白啊。大概是想多一个这个吃，是吧？嗯，你走这个，他这个一点两颗没了吧，就回家了。对，他急打一个、嗯、对啊，能够急打一个，我觉得是吧，这急打一个怎么办？嗯，这个算了，不能，这个不行。哦，不可能，可算也可能算，也算。你要吃这个，它能提，对，是不是？吃一个我就提掉，打吃。不过这个木数有点亏损，那这人粘上。而他就那个便宜了一下，是不是？不过粘上是后手，这儿还有一个眼，不怕。
那就要不然就把它吃通，您看是不是这样？嗯，他就想便宜成这样。对，至少他能够回家，这是最下策啊。但是呢，他有可能还不肯。对，他有可能下得更够更狠。反正他挤一个，先让你难过一下。嗯，你当官连环压以后，我提一个，你已经很难过了。是，白棋一提，你不知道往哪儿走。你虎的话，砰一枪一打，那个棋就回家都很难过。嗯嗯，看黑棋实战，他是先刺了一下，刺一个，跟他接住。嗯，那这个气紧了，他就吃法不一样了，冲吃，接上。白棋尖回去，这就联络了，已经哦，这样、啊、彻底连上了。现在，对对对对。但是黑棋上面这块棋死活没有问题吧，刘老师？但他尖这个的话，为什么要尖的不哦不尖单走是不是单尖走这个哦哦一样，这个棋就是这样了、嗯、啊。他这块棋现在生死、嗯。有问题吗？有问题。那我飞完了一团打。对对对对对对，他自身被闷进去之后，要小心自己的死活。对，好像没有活呀、啊。哎，这个不对了，里面还有很多东西。对，团掉是吧？我说这个地方啊，本来接完了再走的话，这个棋就是说这个两个吃两个，它吃法都不一样的，吃这个了。好哦，他可以这样吃，哎，那样吃也死啊！现在、哦、这样吃过去，然后一断就死了。哎，对对对，这样、啊、接上，对，好，看看。那么黑棋没有补那个吗？打吃，对，打吃，是的，是的，破他的眼，嗯，白棋活那个，他就走这个了，对，这个活了，点团，这儿有个眼，这儿，这刚才打在这儿，打稍微有点区别，所以我们还是如果点呢？团点我团住就行了，冲了团住，这儿有个眼，再冲它能够团住这个、哦，是这样吗？对，您团在上面不也行吗？团这个也行，都可以。嗯，对，反正活了，活了，都是活的，活的，嗯，哪怕冲的时候啊，我就团这个也是活的，是吧？总而言之，它是活的。对对对对对，最笨的话是这样，搬的话打这个吃粘也是个接不归。是，也是活棋，铁活啊。嗯，这是用保证上面一个眼。那么黑棋下面，啊，官子妙手，走点手段出来。这里有个家，如果你这个，它就是有一个跳回去。嗯，这样可以多连点回去是吗？就弯的时候黑棋长。对对对对对对对，长一个可以，啊、长挺好。它就弯一个。对对对，就是这样。大概你可能是搬一个，它粘上。哦，这样这样好，对，是的，那便宜不少，嗯，是的，挺好的，官子好手，这是一个，他是跳一个，他先去哪儿交换了，哦，他先弯了一下，弯一个，团住，嗯，然后一搬，哦，搬一个哈，搬一个就把这个跳啊，就这就阻住了，你只有从这头来了。这时候来，他走这个，他先搬的。哦，交换搬再加一个好棋，搬这时候搬哈，官子、嗯，那等于这两个交换是吧？这样、嗯，他弯一个，他加一个，是不是这样？对。那么再走这个，这个粘上，他以后有一个那个回家，这样官子便宜，嗯，是吧？官子便宜。下面黑棋。这个该说也没有什么可以收的地方了吗？觉得没有可以收的了。哎，这个棋我怎么觉得这儿吃过，是吧？不对吧？那个棋不对。啊，他这个冲吃掉了。啊，我摆上去。不对，不对，这个棋、啊、这下成这样了。是这个棋啊，是那个断掉了，我看断掉了。没有没有，就是这样的。嗯。刘老师，这里是这样子的，对，就是现在黑棋是，啊，现在加完了，然后黑棋现在加、他现在是这样，嗯，挤，如果你粘再挤一个，嗯，是不是啊？对，他收点木嘛，收木是，对，那挤这个比较舒坦。但是陈耀烨特别狠，再给挤一个，他没走粘上是吧？他连粘都不粘，他团到这儿去，哇，个狠，特狠，那这就断了，对。哇吃，
这活吗？我看啊，哦，这儿有个眼，这是一个天。你如果走这个的话，我团这个，我团是先手是吧？团这个先手一顶不就活了吗？顶这个，嗯，活了吗？他跑了，活了呀，跑，跑了我断了。哦，跟刚才您这个招一样。看看，他长，短这个，入进来他就吃长，打吃他是一拐打。不行，对，正好有个回打。是的，所以这个棋看来是只能走别的了吧？他走哪儿了？脚吃。嗯。他提。提掉。那如果只能脚吃，如果粘上他这个也是先手是吧？再、嗯、多一个，他只能吃这个。他这个一团就，现在他是点那个，点进去。跳点。对他冲。然后这个好棋，这个棋啊，就是说你黑棋还没活。没错。黑棋怎么没活？你如果走这个，我这一打吃，叫吃，可又粘上，这个时候啊，本身死了。那局部是已经。他来个狠的，就这个就行了，一二解决了。嗯。打这个劫。如果你提这个呢，由于你上面已经死了，我就把你这棋筋抓通就行了。这底下提了的无关紧要。抓通，哎、这他有个，这有劫，打这个劫就比较狠，哎、他本身他这个里面就是你猴在这儿，他一团也死。因为黑棋提这个的话，你就现在不提这个，把它抓掉就行了。啊，对，这个死掉。这肯定不行。这个还有一个劫呢。对。这个黑棋肯定你如果立的话，假如立，他一冲。嗯，断掉再团，只能打吃这个先手，然后就已经了啊，这个还没有呢、哎、啊，这个还没有了，现在这个是活了，这样活了黑棋空不够了吧？不够了，嗯，这个不够了，这个已经这个不行了，这个所以这个挤是个好棋，单挤是好棋，不要去冲这一下，留着打劫、哎，这个棋就是做最后做顽强，这个棋啊、嗯，我觉得输在这个。打劫可能还有就输在这个地方，突然间就白棋活这个角，嗯，后来搬的时候，这个突然形成转换了，这对形成转换，他狠，他本来还想收官，但是那么一狠呢，对，收官也不给他收了，最后就硬吃，那个时候就已经是，顽强已经不行了，对，嗯，那么这盘棋最后的结果呢，就是直白的陈耀烨中盘战胜了朴廷桓。这样呢，我们这两盘棋是1-1哈、啊，我们陈耀烨赢了，他们李世石赢了。还有两盘棋呢，我们现在不知道结果。如果棋迷朋友们比较关心呢，可以自己上网看一下结果。啊，好，那今天的讲解呢就到这里，谢谢您的收看，再见。再见。